OK， 今天呢给你们开箱一款大家伙。那么好，它究竟有多大？可以看到它的外包装箱快比我们家的这个鞋柜大了。可以看到外包装箱上面有个图案，没错，这就是一台全金属压的装载机。这么多的塑封胶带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胶带是不是不要钱啊？可以看到这个重量大概在30公斤，对不对？究竟是什么样的大家伙？它的重量足足有30公斤重。OK， 打开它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大家伙它都有哪些配件。首先可以看到一个遥控器，模型专用的，这个在模型里面应该是最便宜的遥控器了啊，价格在400元左右。接下来一个高倍率的锂电池，1万毫安的，这一块电池600-700块钱，放一边。OK， 主角来了，不要眨眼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抛锚箱给它全部打开。白色跟灰色非常漂亮。现在呢，把这个大家伙它搬出来，全金属压的大玩具啊，你们所说的玩具，可以看到一个大的铲斗，对不对？来吧，我的天，哦，这个玩具够不够大？费了9牛2虎之力呢，终于把这个大家伙给它搬出来了。我们可以看到整体的细节还是非常给力的，比如说车辆的车门是可以打开的，对不对？座椅、方向盘全部有。而且这个车子呢是一台液压的动力，铲斗液压的，2根液压油缸，真的液压油缸哦，小的液压油管，对不对？大臂同样也是液压的，左右转向同样也是小的液压油缸，变速箱、高低速、差速锁、4驱，真车有的我们全部都有。所以说这就是模型与玩具的区别，模型就是真车的比例缩小，正儿八经的模型。有的朋友经常在评论区留言，这个玩具多少钱？那么好，我很负责任的跟你们讲，这台玩具不贵，1万大几。为什么会花1万多买一台你们所谓的玩具呢？我只想说，追求源于热爱，热爱是无价的。你喜欢它，再贵你都想去拥有；你不喜欢它，白送给你，你都嫌它浪费空间，对不对？OK， 这一期视频呢，我们就简单的介绍到这里。下一期视频，我们把这个大家伙给它通上电，让它动起来，看一下它都有哪些功能，以及它的力气到底有多大。OK， 感谢大家的观看。